吃二餐3楼的家常手擀面。菜单在屏幕上，我要了羊肉面，1份13块。这里是麻汁辣椒、葱花香菜，这里是咸菜香油自己加。羊肉面是这样的，辣椒咸菜是我自己加的，感觉味道一般。这家店西红柿鸡蛋面不错，羊肉面不推荐。二餐3楼家常手擀面，羊肉面总计13块。